你能不能不要再去赌了？这可是来年给孩子上幼儿园的学费啊！孩子，又不是我的。当初你可不是这么跟我说的，还有你在外面那些事，为了这个家和孩子，我已经能忍则忍了。你能不能不要太过分？你别给我提当初，当时你带个拖油瓶，我没跟你计较，你倒管起我去了。我告诉你啊，以后我的事儿你最好少管。我们总是为生活。你怎么来了？哦，给孩子带点东西啊。进来吧。涵涵，你看，吃的、玩的都有。谢谢爸爸。乖，哎，你怎么给孩子吃这个啊？哦，我是早上忙着洗衣服、做家务，每天基本上都是早饭、午饭一起吃的。来，涵涵，把饭吃了再来啊。好。乖，哎，来。现在都事业有成了，怎么还不找？准备一直待着？我觉得现在这样挺好的，至少不会有太多的患得患失。比起别人左右情绪，我更喜欢现在无人问津的日子。宝贝太冷了，我去车里等你，你快点。好，既然你都看到了，孩子归我。他和我说了，会像爱我一样爱孩子的，其他的我什么都不要，因为我什么也没有。他什么人你知道吗？仗着家里有几个臭钱，整天游手好闲的。所有人都知道他不是好人，你为什么？我觉得他爱我，知我冷暖，风趣幽默。你呢？是，你是护家，他是正干，但是跟我想象的差太多了。你要知道，柴米油盐是生活，风花雪月那是电影。外面的生活让你迷失了自己，但你不能因为自己的一己私欲毁了孩子的一生啊！我没有迷失自己，我是认清了现实。孩子，你放心，肯定会比跟你在一起过得更幸福。你现在比以前成熟多了。成熟是被委屈撑大的，雨淋多了都会记得自己打伞。不是我了，你呢？准备一直这么熬着。现在这样你也看到了，想离离不了，想好也好不了，走一步看一步吧，是我自己的选择，也算是自食其果了。孩子不行我接过来吧，最起码我现在不行。我现在只有孩子了，他就是我唯一的精神支柱，如果没有他，我不知道我活着的意义还在哪。你就让我自私一次吧。当初你就已经自私过一次了，为什么每次都让孩子来买单？小希，我也没想到有一天我们会如此陌生。无论我们最后生出了什么地步，我曾经对你的好都是真的，你过得不好我不会不管不顾。夫妻一场，这是我欠你的。你若过得好，我更不会多看一眼，这是你欠我的。你当初后悔和我在一起过吗？如果能回到从前，我会选择不认识你。不是后悔，是我接受不了现在的局面。行了，我下楼去了。爸爸，你可以不走吗？涵涵，你乖乖听妈妈的话，爸爸还会来看你的。小希，为了孩子，我爸还能复活吗？为了孩子，多么讽刺的一句话！如果当初你能这么想就好了，不是任何东西丢了都能够原路返回找到的。心若没有栖息的地方，走到哪里都是流浪。妈妈有钱了。妈妈有学费，我可以上学了。